来到了环涧湖的湖边啊，哇塞，今天是周末，可能就是在河内的话是当地人没有休息，因为我们在北京的话今天是要上班的，很多的小朋友在这玩，就是之前没有这种景象，毕竟那是十几年前我来过了，然后发现这儿，大家看，电动车一条街啊，就各种小朋友，然后应该是中国产的各种儿童电动车，感觉这走在这儿巨危险无比。电动车分两种啊，其实有一种呢就是能允许自己开的，小孩太小的话，家长会拿一个遥控器，然后通过遥控器帮他们去遥控这个车开，他们只要坐在里面就好了。但即便是这样，然后刚才我看这一路也事故频发，什么车都有啊，各种宝马的概念车、兰博、大牛，各国警车基本上都是美国的，所有车上都贴着911，太热闹了。过两天就是5月1号了啊，不知道5月1号这个路边上会是什么场景？按照我往年的这个经验来看，这人少不了，太乱了，太乱了。我们去湖边看看。大家能看到湖中间的那个建筑吗？那个就是龟塔。边上这个大一点的楼有越南的邮政，还有河内的人民委员会。这回来之前就说啊，到河内要吃火锅，因为最早最早在越南吃火锅的时候就是在河内吃的，记得那还是当时从河内应该是到顺化吧，等车也没地儿吃嘛，就随便在路边上，应该是在36街那块儿找了一个吃火锅的，当时就觉得越南火锅特别好吃，然后酸酸的，有点像后来我们经常在游记里面给大家分享的泰式的那个在大排档里面吃那火锅。后来我发现这个我一下楼，我楼下就是三家连锁在一块儿，晚上打算就在这儿解决了。下午6点多来的时候，刚才看视频其实没有什么人，然后7:45再下来的时候人已经巨多无比了，这三家店是一个老板，门口收钱那个大哥就是，路边已经摆的全都是摊位了，没有什么城管管啊，然后人挺多，特别火，味儿也确实很香，这个东西就跟我们在胡志明边城市场吃的火锅我觉得基本上差不多，只是锅体不太一样，那个锅的话可能是造型更独特一点，那这个锅的话就是很简单的这个破铝锅，然后弄点这种汤料，反正闻上去之后酸酸的，估计跟我们学的那差不多，也都是酸角加罗望子，有可能是也有可能不是，一会儿我们再尝一尝。这个是点了两个人的套餐，250K，80块钱左右两个人，然后我觉得可以。到了河内一定要喝哈诺比尔，刚才给我们上的是塞贡比尔，然后退回去了。看一下这个汤底吧，这个汤底跟我刚才想的不是太一样，因为之前那个汤底，怎么做的跟大家介绍一下。之前那汤底是拿罗望子加菠萝加西红柿炒完了加水做的，其实它比较的清淡然后爽口，这个不是，这个里面我感觉更油一点，因为本身在河内偏北的地儿它都会食材会更油，就像我们吃粉的时候肉也会变得特别多，这里面可以很明显的是一个冬阴功的一个汤底，上面有椰奶、香茅草，还有点玉米，可能就是提香用的，然后主要是香茅草，然后这边的配菜都上来了，点的是两人的套餐，这是海鲜锅，海鲜锅的话有两只虾，然后有墨鱼、豆腐、肥牛，应该是肥牛吧，还是五花肉我不太清楚，看样子像猪肉啊，然后有鱼丸、金针菇和一些蛤蜊，这盘我感觉不够我吃的啊。这个是蔬菜，空心菜、大白菜，还有两片炸腐竹和两包方便面，这个我很感兴趣，因为今天我去超市的看到特别特别多的方便面，这应该是最简单的没有调味包的那种火锅面，
等最后一天我回去的时候也会带点国内的，就是越南的方便面，然后还点了一个鸡爪子。这个鸡爪子应该是酸辣口味的，但是它跟我们在国内吃的不太一样，它的鸡爪子是用小柠檬跟小洋葱来配起来的，作为一个调料，然后加上辣椒，所以入口的话应该是非常的清爽。我感觉应该是猪肉啊，有点硬，但是它比较新鲜。这个料有两种，一种是酱汁儿，一种是柠檬加盐加胡椒。这个让我想起了第一次来越南，去越南芽庄的时候，海滩上有好多老婆婆背着担子吃海鲜的时候蘸的就是这个，特别特别好吃。这是我印象当中蘸海鲜最好吃的料，没有之一。总体上讲，它这儿的东西偏甜。就是海鲜的话，我建议是蘸这个料吃，很鲜的。吃完了啊，套餐是250，然后一共花了370，其中有80的鸡爪子，还有40的两个的啤酒啊，一共是370，370除3就是100块钱多一点，还可以吧。整体上来讲，这火锅我觉得没有胡志明的那么好吃，因为它配料它偏甜。我发现了啊，这回来了虽然刚一天不到的时间，再加上之前的印象确实不深刻了，整个这河内的这个餐饮的调味啊还是太甜了。我感觉如果它酸一点咸一点，明显能比这个再好吃好多，但是没准就是当地人喜欢这种甜口。吃多了溜达溜一下。